要这样说，每一首作品都。视频开始前，首先提醒大家，记得今晚20点将开首周深国家鸟巢体育场演唱会的门票，希望大家都能幸运抢到。2024年的周深真的是一点也闲不住啊！出道10周年之际，在无缝穿梭于各大音综和颁奖晚会的同时，还分身有术地开启了生迷们梦寐以求的巡演。抢不到票怎么办？没关系，深深青年磨一剑的全新专辑《反身代词》也同步上线。哎，哇！你终于听到我了。你那里是2024年吧？我这里是200年后的世界。经历了好多事情，有开心的，有难过的，但是这些事情好像我都有记忆，而且和你也很像。你愿意陪我一起来找找答案吗？都知道周深是多种音乐风格完全拿捏的，这次的全新二专，深深继续化身百变小魔仙，将多种曲风捏碎重造，最后为我们呈现了一张几乎涵盖所有音乐 style 的专辑，被歌迷戏称为神专。不仅因为每一首歌曲质量都非常高，而且也是近些年来非常罕见的全专质量都精良无比的上乘之作。首先是电子科幻风的二专先行曲《蜃楼》，开头的吟唱好似旷世里的呼喊，苍凉又冷峻，伴随着背景的电流声，仿佛来到了似有似无的未来世界。命和成果是从无有到无有，倘若感动邂逅依然有泪在流，不管是否身处那蜃楼，世界如何虚构，情愿一生融梦游。一直推崇复古就是流行的深深带来的嗨，毫无违和，充满年代感的老歌手韵味，复古又时髦，很柔软，很缱绻，很魅惑的小浪漫。此刻却宇宙摇摆，随着我心跳开花，云朵做飞船，澎湃天空结彩，可我随着风而来，画出你真实存在，终于对自己更坦白，不用为未来独自犹豫徘徊，紧握的手不松开。治愈系情歌《空壳》，看似忧伤的旋律，实则满是热恋中情侣依不舍的情绪。月还在问我填满空壳的意义，可我只是害怕你弄丢了你自己。你说旧的你已经就快要分崩离析，还不知道新的你该在哪里找寻，我带着他们去。轻松欢快风对深深来说肯定是手拿把掐，不管是将自己的梗唱成歌的少管我，想我可以抓住风中飘洒的花，不介意坠入水心或是泥巴，跟深在我手拥抱道别出发，别停下，我想我成为阳光香味飞到盛夏，我成为昆虫沙粒一片雪花，我不在乎将烦恼都忘掉。来喽！还是演唱会首唱就嗨爆全场的《我啦哩啦隆》，松弛感拉满的旋律让人一下就沉浸其中无法自拔。我去跳到心有几万说，心里有欢乐，全世界随心一解锁密码，管他奇葩还是没想法，快战火有卡，哗啦哩隆啦，心里有欢乐，哗啦哩隆。迷幻风的记忆商店，没有高音，没有多难的转音技巧，你就跟着歌声走，古老情景就在你眼前呈现出来了。记忆商店，他说想再荡个秋千，妈妈我想飞得高点，星球以光速穿越，妈妈我想落到地面，
大大那个秋千摇花去找花蓝调的警报给了我一个重新认识周深的机会，隐约的填词浅雷谱曲让你不由得跟着节奏就走了出来，发觉时却已泪流满面，拒绝讨好型人格，好好爱自己。为何你心情表情从来不相同，为何你内心越痛笑得越隆重，千疮百孔暗藏担忧，你却看不见自己快要断流，回应落空希望成风悄悄无人听。这一戏缝合，周深说希望你不懂这首歌，轻伤旧疤，自我安慰，自我修复，重复缝合太辛苦了。出现在大家生命当中，谢谢你们听见了我，我们继续用爱缝合彼此好吗？I'm giving my all， 你们都是第一次获奖。 I'm giving my all。上线的没关系，做最好的自己，做不到也没关系，只要拥有过拼搏坚持和努力的过程，一切都是最值得的。简单的问题总是更犹豫，为难了自己，感动但是委屈，笑吗快乐或算了，是吗清晨和夜里，是吗整个心翻来覆去。周深新专辑的每一首歌曲都代表歌手的一面，每一首风格不同，每一首都能引发人的共鸣与共情。一位有超高共情能力、演唱能力的顶级歌手，愿意用自己磨合十年的华语乐坛金牌制作团队，不计成本的为你制作一张专辑，作为听众无论如何都不会吃亏。现阶段周深演唱会、综艺、专辑、新歌等等可谓全面开花。这么长的时间能够在好多媒体老师们面前去聊这张专辑，因为我自己从心底不知道为什么就有个感觉，我觉得没有那么多人去在乎我们的专辑，或没有那么多人会去好奇一个歌手的专辑，现在是我觉得最大的一个感触。所以刚才我整个人我在处在一个非常不安的状态，我会觉得我在聊专辑大家不感兴趣，大家不会想去听，因为我觉得我很幸运会有我的声迷，有很多可能大家愿意去了解我专辑的人，去了解专辑，去了解他这十二个分身，去了解每一首歌是一个化身，去经历他的故事。是的，但是真的我在我印象当中，这是我第一次在那么多媒体老师面前去聊专辑，所以我觉得不好意思耽误大家。这怎么叫耽误？会的，但我就希望大家可以去感受一下。这不是耽误，我跟你讲，我都给他们塞钱了让他们听好没有那再讲20分钟不会不会，谢谢罗毅老师，开玩笑开玩笑，对我非常开心，因为这张专辑我必须说我自己花钱买来听的，谢谢谢谢谢谢，因为我觉得值。